手上没有投掷物了，咱们去拿下楼下的爆炸弓，然后怼他，给他一顿射，咱们射死他，咱们有爆炸弓，咱们看没有？爆炸弓，咱们捡上爆炸弓，然后给对面一顿射他原地接他奶。酷一顿射啊！射不死你哥们，我就不信了啊！射不死你啊！射不死你啊！射不死你，臭小子！应该还有脚步的啊，这里面应该还有人，知道吗？没剑了啊！换枪。换狗杂家们，下去捡一下狗杂，把狗杂捡上，准备过去看一下楼上这哥们到底，还有一个人在楼上，咱们注意听，有脚步声啊！我听到他的脚步了，就在楼上。这边没有看到，搬到这边来看一下，咱们左手边墙角看没有兄弟们？去看啊 ，OK， 朋友们，从这里看能不能给他杀了，姐们，开不了枪，姐们，他没有发现我，从这里翻进去把他杀了，姐们。OK， 去是拿下填包，姐们。